今天是2023年2月26日，最近特斯拉股票再次被恐惧、不确定性和质疑所包围。许多散户认为该股票最近的涨势是不合理的，它被超买了，并且市场竞争的加剧将会消除公司未来的增长潜力。但是大量机构投资者一直在积极地买入特斯拉的股票，这表明特斯拉的股票仍有充足的上涨潜力。当然，机构没有水晶球，他们肯定也不总是正确的。不过机构往往可以获得某些资源，如接触公司管理层进行情报研究的分析，这些资源可以使他们比散户投资者更具优势。所以我们应该经常观察他们的持仓变化，了解他们对公司前景的看法。在最近的 13F 股份购买报告中，有1422家机构总共卖出了 1.309 亿股特斯拉的股票，但还有1340家机构投资购买了大约 2.985 亿股特斯拉股票，净购买 1.68 亿股。特斯拉有 31.6 亿股的流通股，这意味着这些机构投资者在短短一个季度内购买了近 5.3% 的总股本，这是非常激进的购买速度。我同时查询了其他33只汽车制造业股票的机构交易数据，有21只股票在上一个 13F 报告周期中看到了净机构减持，而只有13只股票看到了机构购买。特斯拉在汽车制造业中看到了最大的机构购买量，机构现在拥有特斯拉总股本的 49.2%， 这是该行业中最高的水平之一。为什么这些机构投资者会如此看好特斯拉？去年的特斯拉股价的疯狂下跌，是因为很多投资者非常担心小型电动汽车制造商通过激进的定价将获得市场份额。现在经济大环境处于衰退时期，整个行业的交付量可能会停滞不前，他们将伤害到特斯拉的盈利。但在 BGS Quant 的数据库中收集的数据，特斯拉在第四季度超过了大多数小型竞争对手，冲破了所有熊市的担忧，这表明熊市情况被夸大了。特斯拉最近降价有助于提高其交付量，其客户群体并没有被更便宜的 EV 产品稀释。其次，特斯拉的股票价格约为其过去12个月销售额的7.5倍，这个数字看起来可能很大，但实际上比其历史水平要低得多。下面的图表显示，该股票在其最近的牛市期间交易价格是过去12个月销售额的26倍以上。特斯拉估值倍数的调整使其价格具有吸引力，特别是对于具有多年时间视野的投资者来说。在我看来，这是机构投资者在最近几周内购买特斯拉股票而对整个汽车制造业持悲观态度的另一个原因。我相信特斯拉股票将继续表现良好。特斯拉的优势在于其高效的生产流程、出色的电池技术和全球范围内的超级充电站网络。此外，特斯拉的品牌和营销也是其成功的关键因素之一，它已经成为全球公认的高端电动汽车品牌。但是特斯拉仍面临一些风险，例如不可预测的全球经济和政治环境，以及竞争加剧和市场份额的下降。此外，特斯拉的财务状况也值得关注，因为该公司仍在努力实现持续盈利，并支付高额的研发和扩张成本。总的来说，特斯拉股票是一项高风险、高回报的投资，适合具有长期投资视野的投资者。在短期内，其股价可能会出现波动，但长期来看，特斯拉在电动汽车市场上的优势将会继续增强。最后，喜欢我的朋友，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期见。